姐姐，这是你的橡皮，我要掰一半。姐姐，这是你的面包，我也要掰一半。姐姐，这是你的奶茶，我也要喝一半。干什么，小秋雪？我们俩的奶茶明明是一样的，你为什么非要喝我的？你的东西要有我的一半。再说了，我不尝尝怎么知道妈妈买的是一样的呢？万一你的奶茶比我的奶茶好喝呢？来来来，小小雪，你还真是个小孩子。我哪里是小孩子了？哼！哼！小雪，你怎么了？妈妈，我不小心崴到脚了，怕是走不了路了。没关系，妈妈来背你。谢谢妈妈。哼，那小小雪也要背，妈妈你也背我。可是小小雪，妈妈背了姐姐就不能再背你了，你的脚好好的，就自己走吧。妈妈，你为什么背姐姐不背我？你是不是不爱我？哎呀，小小雪，你还真是个小孩子，你什么时候才能长大啊？妈妈，我下来，你不用背我了，我可以自己来。我怎么又是小孩子了？我不是小孩子，我要长大。妈妈，你背姐姐吧，小小雪长大了，可以自己走。真的吗？那妈妈就太开心了。来，小雪，妈妈背你。以后我不要做小孩了，我要长大，我要做一个小大人。好，小雪，小小雪，快来吃饭吧。好。这碗肉多的给小小雪你吃，这碗菜多的给小雪你吃。好的，妈妈。不行，妈妈，我已经长大了，我不再任性了。肉多的给姐姐吃，我要吃菜多的。好，那给小雪吃肉多的这碗。不不不，这碗给妹妹吃吧，我不吃。给姐姐吃。给妹妹吃。那给妈妈你吃，妈妈你辛苦，肉多的给你吃。对，妈妈你最辛苦了，你吃。好，妈妈吃。妈妈我可是太幸福了，有你们两个好女儿，妈妈现在就是全天下最幸福的妈妈。我要看动画片。不行，小小雪，我要看开学第一课，这对我很重要。我就要看动画片，就看就看。小小雪，你怎么又任性了？快让姐姐看开学第一课。为什么呀？小小雪，你不是说你已经长大了，不任性了，还要做小大人？怎么，你现在不想长大了？想，我要长大，我不要任性，不要做小孩子。遥控器给你姐姐，小小雪不看动画片了，姐姐看开学第一课更重要。谢谢你，小小雪，你真是我的好妹妹，是全天下最好的妹妹。小朋友们，我们下次再见吧。